最近大家工作都不顺，有没有感觉7月份大家好像都挺累挺辛苦？你们应该接触到的很多问卜者应该也能感觉到，好像对未来都不是很有信心。好，来看未来3个月工作发展。女性单身工作5年了，最近公司发展不太好，感觉会裁员。总领导是男性，直属领导是女性，工作内容是物业管理。某个元素这么重的牌完全没有风和土，元素很重。天哪，这水元素！我插播一句啊，因为最近是天王星刚刚换座啊，这是回到一个天象的知识，就给大家当科普。最近是7月7号的时候，天王星从金牛座换到了双子座。天王星是7年才会换一个星座，所以相当于说进入到上一次天王星换座可能就是7年前，最常规来说哈，只是中间还会变动。那双子其实是加剧了天王星的不稳定性，你就会发现从7月7号开始，无论是地球磁场，又或者是国际新闻，又或者我们整体的状态，我们思考方式都会非常的不稳定。对，换到了变动星座，而且天王星本身就是一个充满变数的，就 buff 叠满。今年是有3个很重要的天象同时换座，所以今年是变动。我去年给大家上占星课的时候，我就讲过，我说25年一定是变动非常多的一年，所以大家变中求不变，就是接受变动了。换到双子座了，但换到双子座其实对于大家做塔罗，对于我们这些行业用沟通方式赚钱以及做副业是好的，说实话是好事，大家可以去观察一下。好，我们来看总领导是男性，直属领导是女性，工作内容是物业管理。对于解读心里没有底，虽然刚开始营业，但是接打工人的牌阵多一点，所以想请老师帮忙看看解牌思路。OK， 没问题。水元素重，深度的情感依赖会带来安全感，而缺土表示这里不稳定，没有安全感。一个是情绪上的安全感，一个是不能留下来的安全感，我有点把握不准。这里这个同学的问题很好，水元素很重，不是代表他有安全感。我举一个例子，如果你们的牌面有非常多的火元素，不是代表你有很多的，还是那句话，事出反常必有妖。当一个元素过多的时候，也就是到了一个 over 的状态的时候，就好比说我很爱健身，但是我每天从早到晚健身，就意味着什么？一定不是因为我爱健身，一定是因为比如我有一些其他的问题，比如我有身材焦虑，又或者我有太大的压力，我只能不断的健身去释放。所以当一个元素过重的时候，一定就是发挥出这个元素太多的问题，那就是太过情绪化。所以在这里把它理解为情感安全感是错的。水元素到这么重了，相反就是它没有安全感。我天天运动，从早到晚8个小时运动，就不再是我依赖运动了，而是什么？而是我总觉得我的身材不够好，我要不断运动，它是一种匮乏感了。这个大家能理解吗？就好比说你太关注什么的时候，不是因为你这里做得很好，是你总觉得它不够好的时候了。所以当这个人的牌面全是水元素的时候，不是说他很有安全感或者情感安全感，相反的就是他一个是情绪化，还有一个就是他情感层面上极度没有安全感。是的，物极必反。是的，明白了吗？太想拥有没有？是的，明白了吗？所以呢，他只能天天的，哎呀，我公司会倒闭，我要多做一点会不会好一点？我公司今天领导又找我说话是什么意思？他就不断的用水元素的能量去应付工作。是的，这个有回答到这个问题啊。然后太重的水元素再加上完全没有土元素，意味着它完全就是一滩水，那其实加重了它的不安全感，而不是这个不安全感是矛盾的。这个有听懂吗？你的工作需要跟很多人打交道吗？是的，物业管理还挺多的，对接客户杂七杂八的人。你的直属领导是男的吗？总领导是男的，直属领导是女的。观察牌面除了1号牌是火元素，其他都是水元素，感觉温卜者是一个内向的人，内向的取向是对的。比较温柔的女生是内向的，温柔也是因为工作所需啊。说这种话你就会发现水元素堆满了委屈。牌面的阴性能量很重，温卜者在工作里面比较压抑和憋屈。对，这个解得很好，基本功很扎实，像是被水淹没了一样，就算在工作上有不满和不舒服，也是不敢于表达的，会比较逆来顺受。逆来顺受用的是对的，随遇而安表达是对的，这个解得非常好。水元素很重，阴性能量很重，在这个工作里确实这个特质。他是个没有形状的人，我们可以理解为在工作中是个没有脾气的人，没有表达，但是充满怨气。这个大家能理解吗？阴性能量很重，又是吊人，又是女祭司，这种感觉，所以这个解得非常好，逆来顺受。水元素影响下，问卜者在公司待得越久，就会投入越多的情感寄托，喜欢待在熟悉的地方，做的熟悉的工作，因为熟悉和习惯产生一定的舒适感。3张固定星座的牌加巨蟹有练就，也不算错。天蝎座、巨蟹座，这是双鱼座。这里面有一个更好的表达，它不是说产生情感寄托，我觉得也没有错，但本质上应该算是一种，我想一下一个更精准的关键的形容词，水元素很重，更像是一种情感的惯性，应该叫适应性吧。
我觉得他在这份工作里面已经很适应了，他甚至连怨气都很适应了。你们去看身边那些经常抱怨工作的人，他就已经抱怨到他很习惯抱怨了，但是他不习惯改变，他就习惯了这种共处了。我觉得这个女生的牌是属于这种，就像袁湘琴那个在万圣节扮演的那个小鬼一样，已经沉浸了，他已经共处共生的状态了，他甚至没有要逃离的想法。所以你也可以理解为把这个当成一个情感依赖，但跟那种他在工作中做的非常喜欢、享受或者成就感的依赖是有区别的，明白了吗？他属于前者。问不者的共情能力强，在处理工作的时候，感知和别人的想法和情绪是好的一面，但也容易被他人影响，以及被他人左右做事，缺少理性判断。同事也是不太会来事儿的性格，缺土不能现实融合。也对，我知道你的这个问题，其实你的思路其他都没有问题。你这组牌唯一的问题就是你会把它极重的水元素的正面表达说的很多，你会觉得那么重的水元素它有它的好，所以你会发现你在水元素的解读上面你是偏正向的，对不对？但是我们在课上面有讲过能量什么时候是最好的。你想想，我们形容所谓的好是什么？是圆满。我们形容人生很顺利的时候是人生很圆满。对，最后在传统的观点里面，我们都是用圆去代表融合与美满，对不对？土元素这个世界牌最后形成一个圆圈，所以我们其实对圆的追求，圆其实是什么呢？就是平衡。你会发现最后我们去追求所谓的好或者什么样，都不是某一个元素发挥到最大，而是平衡。所有事情平衡是最相对来说好像才能是四平八稳的，但是如果极重的水元素，它绝对打破了平衡。不一定是风火水土，比如说你没有土，但是你有很重的很不错的4号数字，那可能整个牌面也是稳稳当当，一个平衡的感觉是最好的。但一组工作牌面里面到这么重的水元素，它怎么样都不可能表达只是水元素的优势，它一定是被水元素淹没的，就是我们说的过多的水元素会带来的负面特质，明白了吗？何况这5张水元素其实都有2张大牌的逆位，其实它已经待得很阴森森的感觉了，已经是阴气很重了。在这个情况下，如果我们还不断去解读水元素的优势或者是水元素的正面的话，你就会发现你的解读总是不得劲，因为它是过多的水元素跟它完全缺乏风元素和土元素，你会发现最后解读下来是一致的。比如说水元素很重的情绪化，再加上没有土元素的安全感，所以在这里面又会有情绪化，同时怎么样，你会发现极致的水元素你解读完，跟你解读没有土元素和没有风元素是一个意思。这是这组牌在讲的。公司的晋升和发展没有太大的变数，但也缺少了需要，是的，一方面问不者工作不同打交道，他的领导比较霸道，说一不二的那种，喜欢指手画脚。对应问卜者在这里有种发挥不出来的样子，做的不是特别的得心应手，处于性格的原因有怨言，让他准备材料又不说方向，最后弄不好又不采用了。但是这里有个解篇的权杖国王，其实在讲的是这份工作适不适合他。放在整个背景里面，你们觉得权杖国王逆位在讲什么？又是固定星座，权杖国王在说什么？责任。还有呢，你们觉得这个问卜者他做的感受如何？没动力是的。其实你说谈上什么热情喜欢肯定是谈不上了，但是又是固定星座，能不能 hold 得住？我觉得也是 hold 得住的。谈不上喜欢，谈不上发展，也谈不上别的，但是能做，发挥不了能力，但是能做得下去，为了一口饭。是的。拿到晋升也是不抱态度期待，有就升，没有就算，是一个水元素，又到了吊人的状态，有份工就不错了。这是这2张牌的核心特质，就是磨灭了热情，又是一个晋升的状态，也是一个吊人。当然是想晋升啦，有当然是好了，那就看公司有没有这个岗位了。真的是被吊着的感觉，虽然是逆位真的想开了，所以我觉得这个女生前面说的逆来顺受状态非常精准，这个能理解吗？但是你要说这个公司有多大的发展，我觉得没有。我们去看，我们是的想开了，我们往好了讲，头朝上，我觉得想法什么确实想开了，但是从晋升机会来看，他的脚是被绑住的，就是愚人的脚其实是被绑住，这个人是受困的，所以我觉得从晋升角度来说，他做的再好，这个公司能给的平台就这样了，这个能理解啊。海王星守护的本身不清晰也不公示，待了5年，你看看，真的这组牌很精准，所以哪怕是这个岗位做比较是完全对的，想开了，也不喜欢竞争，对的，逃避竞争，相对静止，仅观察，看破不说破，明哲保身，在工作方面领导不会故意下绊子，但也不会主动争取助力的角色，对的。知识你解得很好呀，这个同学解得很好，基本功很扎实，完全没有问题。除了水元素的解读的，我觉得没有找到解读的立场以外，但这个讲完一遍，你后面很快就会了，完全没有问题，基本功非常扎实。你是12班的同学吧？完全正确，这个案例解得很好，大家可以去课后看一下，好不好？